这才是世界上最硬核的庇护所。不管是墙体的搭建、木材的拼接，又或者是2楼门窗的安装，都必须用尺子进行精准的测量，确保它们的误差不超过1毫米，这样才能让木屋真正的住到地老天荒。在上一集，阿强已经通过逐级攀登的方式给屋顶安装一根横梁，并且还利用稳定的三角结构来给它提供支撑。可没想到，等隔天一早，森林就有一场大雨突然来袭，连门口的树枝都被雨水压弯了小腰。但好在阿强提前给屋顶铺了一层雨布，这才避免了家里的东西被雨水淋湿。而等雨停后，他就带着妻子去搬运原木，准备继续搭建屋顶的框架。他先给原木挖出一个斜角的凹槽，而后把它转移到屋顶上，让凹槽与墙体的边缘成功对接，再用铁钉加以固定。他们就变成了屋顶上的龙骨。得益于有了这1年多的木工经验，夫妻俩现在干起活来可以说是十分顺手。只见他们先一次性准备好所有的原木，再给墙体的侧面统一凿出凹槽，之后只需要把它们依次对接上去，那这个搭建的效率就会加快很多。隔天，他们从山下买来一批胶合板。由于没有电动拖车的原因，他们只能自己动手来分批进行搬运。好在这些木板的尺寸都是统一定制，所以阿强只需要把它们转移到屋顶上，再用铁钉进行固定即可。而等铺到最高点的时候，阿强还需要给自己增加一根安全绳，毕竟他可不想一不小心失足跌落，让妻子这么早就喜提一名新室友。而等封顶完成后，他又趁热打铁，先给屋脊的位置挖出凹槽，再往里面填充几根立柱，以便将下面的框架给搭建出来。现在这个房子看起来就有了一种豪宅的氛围感。接着他对龙骨的前端进行切割，让它们与屋檐的位置完全齐平。完事后再给屋顶铺设一层防潮膜，毕竟在这种雨雪较多的地区，防水的措施必须要安排到位才行。趁着最近天气好，阿强也是取出保护漆，给所有的木材都涂上一层，确保他们住上100年也不会被虫凶惦记。而等到晚上，他们又往山下跑了一趟，买回一批新鲜出炉的彩钢瓦。为了方便搬回基地，他们还专门用木头制作了一个担架，再给肩膀垫上2块泡沫，这样他们在搬运的时候就会变得轻松很多。而为了能更好的上下屋顶，他们又找来2根小树，用它们制作一把加长的手扶梯，只要把它一直延伸到最高处，这样阿强即使在屋顶上也能站稳脚跟。随后妻子在底下递送瓦片，阿强则在上方进行固定。他们之所以选择这种彩钢瓦，就是因为它价格不贵的同时又十分轻便，这让他们在铺设屋顶的时候可以轻松不少。而在阿强忙碌的同时，阿珍也会去菜地里采摘一些果蔬，不管是番茄还是黄瓜，只要随便吃上一些，他们的心情就会立马变得十分愉悦。几天后，屋顶的瓦片已经铺设完成，于是阿强又给边缘包裹一些直角钢，这在遮风避雨的同时，也能让屋檐的位置看起来更加美观。而等他做完这一步，整个房子也终于迎来室内装修的环节。而他们首先要做的，就是拆开地上的欧松板，给底部增加一层纱网，再往中间的空格里填充保温棉。等到他们塞得满满当当后，上方可以再覆盖一层防潮膜，最后把欧松板也重新铺上去，那家里的热量就不会从这个地方偷偷流失。不过出于对安全的考虑，角落处的木板他们换成了一块阻燃板，这是为了方便后期在这里安装壁炉。只见他们先找来一些石头，放在地板上均匀铺开，接着去山下淘来一个2手壁炉，把它摆放在石头上，这个大小看起来就刚刚好。至于屋脊上的这些缺口，阿强同样需要用木板进行密封。他先对一块纸板的边缘反复裁剪，直到它与旁边的横梁完美契合，这样就可以用它为模具，给其他的木板画好标记。之后只需要按照记号进行精准切割，再把它铺到龙骨上，就能让它们和横梁真正的严丝合缝。作为方圆10米有名的好男人，阿强会承担所有需要出力以及有危险的工作，妻子只需要在旁边提供协助即可。而妻子也总能很好理解他的想法，两个人搭配起来可以说是默契十足。或许这就是别人所说的相濡以沫吧。随着冬天的来临，森林里的气温也开始变得有些寒冷，于是夫妻俩就到树林里收集一些干柴，以便应对这即将到来的寒冬。劈柴的工作当然是交给阿强来负责，不过阿珍在旁边看着有些手痒，就拿起斧头也抡了2下。劈好的干柴可以码在门口处，这样他们拿取的时候也会比较方便。不过在正式开火之前，阿强还需要准备一些水泥，将角落的石头好好固定起来。他先把泥浆抹在地面上，再把石头依次摆放上去。得益于阿强已经提前对这些石头进行规划，所以现在他们铺在一起也是刚好合适。
隔天等到水泥晾干，他们又将台面彻底清洗一遍，确保上面不会留下半点污渍。而趁着清洗的间隙，阿强又从山下买来几扇窗户，把它们依次安装在窗框上，就可以防止有冷风吹到自己的小身板。等做完这些后，角落里的石头也都已经完全晾干，于是阿强就把壁炉重新摆了上去。接着他再次爬到屋顶上，先把上方的瓦片切开，再用锯子锯出一个缺口，这是为了能在里面安装保护罩，以便将烟囱成功伸出屋顶。烟囱的底部还需要增加一个胶圈，确保这里不会有雨水向下入侵，而侧面的位置则可以安装2根支撑杆，这可以防止它被突然袭来的大风吹垮。接着阿强回到室内，将下方的烟囱也连接到位，然后他就可以去收集一些干柴，放在壁炉里正式点火。而一看屋顶的这个除烟效果，就知道这个冬天他们一定会过得温暖很多。接着阿强和妻子到附近挑挑拣拣，专门收集一些十分扁平的石头，然后同样搅拌一些水泥，再利用它们的粘性，把石头依次铺在门口的位置，与壁炉刚好连接在一起。完事后再对它们进行一次美缝处理，那这个布局看起来就会变得十分美观。至于阁楼的部分，阿强先是找来了一堆保温棉，把它们填充在屋顶的空格里。作为一个土生土长的外国人，他深知要想在山里长久的居住下去，那这些保暖防潮的措施就必须安排到位。等完事后，保温棉的上方还需要覆盖一层薄膜，再用胶带把它们牢牢地粘在一起。而等将屋顶塞得严严实实后，墙上的缝隙也需要用保温棉进行填充，确保这里不会走漏半点风声。隔天阿强测量好大门的尺寸，再将木板切到所需要的长度，放到地面上依次排列整齐，上方只需要用其他的窄木板进行固定，它们就能组成一块4方形的门板。不过为了提升保温性，中间的空格还需要用泡沫板进行填充，之后再继续用剩下的木板加以覆盖。这种十分厚实的3层结构，可以确保家里的热量不会偷偷流失。接着阿强在门框上安装一个铰链，再把门板对接上去，这下他们住在家里的时候就会安全很多。不过要想能真正的度过寒冬，他们还需要提前准备大量的干柴。于是为了方便存储，阿强准备在旁边打造一个柴房，依然是利用木头来进行搭建。只见他先在地上围出一个火炉，等将其点燃后，再把原木放进去进行碳化，接着把它们依次插入挖好的深坑里，用泥土掩埋固定，之后再给上方增加几根原木，将这些立柱相互连接起来，让它们组成4方形的框架。框架的顶部再铺设几根短原木，用来充当上面的龙骨。至于转角的位置，同样需要安排几根斜撑，以确保它们能结合得更加稳固。几天后，天空果然就下起一场大雪，整个森林都被厚厚的积雪覆盖。阿强赶紧在壁炉里点燃柴火，以便让室内的空间变得更加温暖。接着他们拆掉山下的小木屋，把它的木板都收集起来，然后铺在柴房的下方，让它们变成一块十分平整的地板。而为了防止坍塌，阿强又给侧面固定了几根树枝，用来当做临时的护栏。现在只需要把收集的干柴都转移进去，靠着边缘摆放就刚刚好。至于屋顶的部分，阿强则是给它铺了几块欧松板，上方再覆盖一层雨布，这样就可以防止有雪水淋湿下面的干柴。而随着天气变得越来越冷，夫妻俩也是再次回到室内，开始铺设2楼的地板。